我是第一次来吉安的，我感觉，这边的高丽火盆还有烤乐特别好吃。今天和朋友一起来的，然后玩了雪橇，还有那个乒乓球的那个，都非常好玩，非常开心。马上就要到我了，我也非常期待，想体验一下舞女峰1000米滑雪道。